Hello， 欢迎回到不想工作只想手作，我是 Zoe。下礼拜情人节又快到了，大家准备好礼物了吗？那上一次影片我教大家如何做瀑布卡小书的基底，我们这礼拜要来完成它。大家呢可以依据自己喜好的衬纸，还有你要送的对象来去挑选衬纸的花样。这礼拜的影片重点呢是要教大家如何在瀑布卡里面加入机关，以及照片要如何编排才会更有趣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好，上次将基底做完之后呢，我们今天要来进行的是瀑布卡里面的装饰，还有机关的设计。每一面的衬纸配色我都已经挑选好了，大家可以参考我的配色方式。OK， 那我准备了氧化印台的 Vintage Photo 来刷色，还有海绵刷棒，还有小小的手指海绵，可以针对细节的部分，像是低的内圈刷色，还有我们的痘痘贴。一般呢，我还没有设计完整体之前，我都会先用痘痘贴来粘黏固定纸张，直到我内页都设计好之后再贴上去。粘上去的步骤很简单，四边都要上胶，中间的部分粘个2-3条就可以咯。好，翻过来到背面，这边的底子呢，我用了很可爱的渔网衬纸，底下的这一条装饰是从衬纸上面裁下来的图案。接着在粘贴之前，最重要的步骤就是要来刷色。如果不刷色的话，边边白白的会让人很出戏，整体呢会有一些空洞。国外的创作者边边刷的颜色都会搭配主题，看衬纸的配色来决定，通常都是氧化印台的咖啡色还有黑色是最常运用到的刷色印台。依序粘上去之后呢，大概的雏形都出来了。好，我们完成衬纸的粘贴咯，整体再给大家看过一次。中间有空白的页面呢，是为了之后的特殊机关而留下来的，等等也会介绍给大家。好，我刚刚呢海绵刷棒被我直接放在切割垫上面，所以颜色用的到处都是。只要湿纸巾擦拭就可以把它擦掉了，真的是太好了，超赞的！要随时保持桌面的干净，才不会用脏作品哦。第二个步骤就是要来贴上照片啦。瀑布卡这个作品适合的尺寸是2×3的照片，我会推荐大家可以使用衬纸配件中的小图卡来当做照片的衬底。小卡片的四周花纹真的超好看的，贴上去感觉照片都跳出来了。右边呢，我利用小卡做了一个口袋，因为我不喜欢小卡片上面的图案，所以呢，我在上面放了一张晒鱼干的小图卡。是不是完全没有违和感呢？中间这2面先跳过，我们等等回头再来做它吧。第3面的右边，我准备了一张层层叠叠风格的衬纸，我把其中的一个小图案割出2边，这样就可以把照片插进去，创造互动感。左边一样是小卡片加照片的组合。现在我来到了第4面衬纸的地方呢，我选择了木头夹板的衬纸，这张纸呢也是碎当当，两边我采取延续画面的方式，2面的夹板线条都有接续在一起哦。左边的装饰是用小卡片再加上照片，四周的配件都是从衬纸上剪下来的。右边是将小卡片中的晒鱼干剪下来，等等会贴在透明片上面。那左边呢，我觉得还是少了一点什么，所以我在衬纸上呢，把船锚和绳索一起剪下来，围在照片的四周。OK， 刚刚给大家看了第1页到第4页的排版，现在来一一固定位置咯。我灵机一动，决定把小卡片割掉中间的部分，只留下4边的框框。我把它当成相框的形式，裁完之后，它们可以完美的分成2个部分。大家发现到 Graphic 45的衬纸就是这么的厉害，合并在一起或是分开来都可以运用，这就是他们家衬纸厉害的地方。之后呢，我裁了一个跟边框一样大小的透明片。那这个小卡片本身原厂就导了圆角，透明片是我自己裁的，所以我用边角打孔器，让它和小卡片一样有圆角。当然，大家要用剪刀也是没有问题的哦。再来用泡面胶粘3边，创造出高度，照片就可以很顺利的放进去咯。相框的底部呢，我贴上了一张风景卡片，这样子就算把照片拿起来，里面有美美的图可以看，照片放进去，太棒了。
那右边的口袋呢，大家可以放一些要给爸爸的信。第3页的照片贴上去之前，也先打个圆角吧。好，前面简单的页面都处理完之后，在继续粘下一页之前呢，我决定先把瀑布卡的透明手把装饰完。手把的部分呢，我是用2张透明片夹起来，所以里面可以做一些设计。首先需要先确认好，当瀑布卡拉到最后一页的时候，透明把手会被看到哪里，看不到地方了呢，我们就可以不要装饰到那里，而且也不要超出 DAD， 所以我画了一个记号提醒我自己。接着呢，我用我最爱的木头夹板秤子裁成跟透明片一样的宽度5公分，建议大家要和封面的木头夹板有一样的方向哦，拉出来才不会觉得很奇怪。这张秤子呢，整面都是装饰边条，我选择了这个海洋图案的边条哦。这个边条呢，都有2个重复，2个都裁下来之后呢，刷上复古印台。贴上双面胶，再粘到我的透明片上面。边条也是一样的程序哦。接着呢，我要用热风枪和烫土粉搭配父亲节的印章，做出这些英文的字句。要小小提醒大家，iMate 环保切割垫因为是环保塑胶的材质，只耐热到60到70度，所以不适合直接在垫子上面做烫印的工作，遇到热呢会 Q 起来哦。下面加了 SEA 的英文字，我觉得很可爱，红色的会让人有一种跳起来的感觉。OK， 后来我发现船锚会卡到边边，所以我把英文字句改成了短一点的版本。最后的成果影片呢，大家会看到哟。耶，快要完成了啊！扫楼来呢是刚刚空白的页面，要来精心设计一些特殊的机关。这边我要用到整本秤子本中我最喜欢的一面，这一面呢算是各种照片层层叠叠的画面，所以我要把家人的合照按照比例贴上去。那我一开始呢尝试直接用尺量尺寸的方式把照片裁下来，发现这个失败率太高了。后来呢我用印表机复印了一次，裁成和这2面相同的大小。因为你的照片呢会很小，所以大家不能够挑近距离拍摄的照片。我选了一些人物比较小的照片，相信用讲的大家应该会很难理解，对吧？我实际做一次给大家看看。比方说，我要把这张风景图换成是我和家人的照片，我先把这个风景图割下来，接着再比对我的照片，确认好要的位置之后，用笔把4边画上记号。再来按照你的记号呢，裁出你要的照片尺寸，要用裁刀或是美工刀都没有问题哟。噔噔，这样尺寸就刚刚好了。接着我要把右边的这个晒鱼竿照片也换成自己的照片咯，一样先割出它的边框，之后再放到照片上面，画出它的4边，把它剪下来。那这个晒鱼竿的边框呢，是适合直的照片。后来我右边呢又做了3个小框框，非常好看，大家喜欢吗？这些照片呢，我全部都加了黑色的底子。如果没有这些黑底的话，这些照片呢就和底子融合为一。紧接着呢，我们把正式的那一张秤纸裁成，左边那一面是 9.3 乘以 10.5 公分，右边的那一面是 10.5 公分乘以 10.5 公分。照片再贴上去，再加一些小设计之后呢，差不多就完成了。这次影片的资讯量蛮大的，大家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部分来学就可以咯。第2个特别设计的页面来啦，我们这次要做的是中心卡。那中心卡是什么呢？等等会和大家解释。这次我要用小卡片的背景来当做我的底纸，小卡片底纸的颜色轻轻柔柔的，我觉得很好看。好，那中心卡呢，打开来就会有图案跳出来的感觉，就像是范例图的这样。做完底纸之后，我要来做跳出来的框框咯。它的尺寸是 12.6 公分乘以 10.5 公分的长方形，
两边各留1/2英寸，又等于1.3公分左右的粘贴边条。之后再把它全部折成一半。衬纸的部分呢，只要比白纸每一边少大概1/8英寸，大约是0.3公分。中间的方框呢，我是用浪放的刀模，一次过2张纸就可以保证呢它有一样的大小。那大家可以用美工刀切出中心的框框也可以哟。接着呢，再把所有的配件放上去。框框的中间我放了一个灯塔，它就是我这次的主角，感觉爸爸就像是灯塔一般的存在。那灯塔呢，只要做出这个长纸片，再折成这样子的形状粘上去就可以咯。耶，中心卡的机关真的很简单，这样子就完成了。最后呢，再补充一个小小的设计，这一页的右上角我想做一个可以卡住照片的机关，所以我决定用磁铁来固定。磁铁呢，在相本的设计上是一个非常常出现的机关，可以增加互动感，而且磁铁吸上去的声音咔嚓非常吸引人，所以我强力推荐大家可以运用这个素材。磁铁呢一定要有2个，一个呢我会把它塞在衬纸底下，用双面胶固定就没有问题咯。那另外一个呢，我藏在邮票里面，是不是超级可爱的？接下来这一页就很简单啦，就是把配件的部分全部粘到我的本子上面。那像是船锚和绳索这种小小的配件，当然用痘痘贴一定非常难粘贴，这个时候呢就要用到我们的强力白胶。刚好它的头非常的细，一次只会挤出一点点，我就可以确保它不会白胶溢出来。好，我们来看看最后的完成品吧。这次的作品我真的很喜欢。这边呢，我是利用浪放的刀模做出这个船窗的效果。右边的小窗户里面呢，还加了沙子进去。周边的布置是利用小图卡，亮点是可爱的贝壳们。先来拉动瀑布卡给大家看，之后再来细细的介绍每一页的布置。这次呢，每一页我都很认真、很用心的思考它的排版，除了纯粹贴照片之外，还增加了互动的机关。第一面的部分做了一个小口袋，里面装了用衬纸做成的信封，可以写上要对爸爸说的话。第二面呢是中心卡，看看这个立体的效果。画面的底部呢，我从右至左利用衬纸创造出延续的海浪感。最后正中间的灯塔点出了主角。第三面是磁铁机关，这边我原本只选择用1张照片，但后来发现画面有点单薄，所以我用成2张小照片加成图卡。第4面的搭配是我最喜欢的，右边的页面呢是利用透明片做出小夹层，上面用 Stay Zone 的蓝色印台盖满英文的背景章。木头夹板的部分大家可以写字在上面，晒鱼竿的照片贴上去，晒鱼竿的背面呢用衬纸割出了一样的图案。第5面是满满的照片墙，左上角呢我做了浮起来的英文字设计，其实这个做法超级简单，以后有机会的话再和大家分享。照片也可以打开写一些字在里面哦。接下来是我们的最后一面，最后一面的地方呢，左边是一个照片的小卡，后面也是有写字的地方。右边是我的照片瀑布，因为版面的关系，最多可以放到3张照片。你的背面要贴照片或者是写字都可以哟。透明把手的部分，我加了小小的瓶子，里面装沙子进去。拉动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拉小瓶子，会更有 feel。好，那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。这次的成果呢，我非常的满意，希望这本可以带给大家满满的创作灵感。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